楚，台湾的关税公布了20%关税，不用怕。真正的巨大风暴你不知道，我今天来告诉各位。我告诉各位，8月份就是中小型股的天下，拉布布涨停了，又是30%起跳。谁是拉布布呢？你们想知道的，我们今天会给各位公开答案。军工股我挑选的世新科最标，接下来中小型股拉布布家族陆续会喷出，现在跟上还来得及。好。